要打麻将，不管你平时啷个忙。小时候从娘娘婆婆那儿挣到的压岁钱，现在长大了除夕了回来了，我加倍给亲戚的娃儿还。呼啦呼啦，杠上开花一条龙。哎呀，我的神呀，你数学可真好呀！不打了，吃饭。18街的麻花，包子狗不理，二的眼儿的炸糕，好吃吃不腻。二他妈妈，你给我捞俩汤饼，我钓鱼去。嘛玩儿？我逗你玩儿，逗你玩儿。蝦餃未食飽，仲有叉燒包、腸粉、燒賣、雲吞麵、粉果芋頭糕。過年行街去花市，將金桔搬返屋企。新年龍馬精神，財源滾滾。想好身体，大饼卷着了天和地。蛋黃包喺月餅裏，或斬麵焗清遠雞。管你是腳印兒還是忙西，面面俱到好運氣。恭喜發財，紅包拿來，拜年的表情包一定要甩。